大家好，又到了 Brand 立体建模中文教程的时间。今天我们来做这个广场中的一个模拟喷泉。好，我们就看到这里。我们先存盘啊，把它给实验帧调回1键，然后先存盘。我们打开一个新的文档，新的文档。每一次如果你看到有那个brand 有教程，但是老师在 title 题目的那里没有说是哪个版本的话，大家可以看这里，一般都是在右下角这里啊。像我这个就是 2.92 版本的 brand，OK。好，这是我们开始吧。新的呢，然后它原来就有个立方体，我们就用这个立方体就不用改了。然后鼠标左键点击 Edit Mode，OK。然后我们在鼠标在左键在外面点一下，取消所有选取，然后点这个面模式。好，把位置先挪好，位置先挪好。我们点选有一些面是不要的 ，OK。好，像这个面 ，OK。好，我们像这个面是吧？还有像这个面。好，我们还有像Shift键，左手Shift键要摁住才能先摁第一个，然后鼠标左键先摁第一个，然后呢摁第二个的同时左手要摁住那个键盘的 SHIFT 左边的那个 Shift 键 ，OK。然后 X 键就能把它删掉 ，OK。然后或者是 Delete 键也可以按 Faces， 然后就只剩这样了，是吧？那几个面都没了。然后呢，我们在这边选取这个 Loop Cut，OK，鼠标左键点选以后呢，它出第一个，你就摁住鼠标左键确认一下，然后在这打开，搞这一个就2个了，对吧？然后我们再选边模式，现在已经是边模式了 ，OK。我们鼠标左键点这个，然后点一个边，点完一个边以后，凡是这种多选的话，都是先鼠标左键先点一个，然后左手按住 Shift 键，右手按住鼠标左键，继续点选，这样才能你点选多几个你需要的东西。好，这些都点选了以后，用移动工具，这个就移动工具，鼠标左键点选，把它往上提 ，OK， 这就可以了。好，这就可以了。OK， 还是 Edit Mode， 用这个边模式，A 键或者是鼠标左键画个框全选，以后鼠标右键点 Subdivide 就是细分的意思。我们至少细分15次，OK， 就变成了这个。然后我们选 Mesh Transform 的这个 Randomness，OK， 就变成了这样，像个那种石块的那种然后左下角就设置这个 Amount 呢是 0.072 米，OK。然后进入到回到Object Mode，
也就是物体模式，鼠标左键点选 Base Color 啊，然后我们把它选成一个深灰色什么的，把它选成一个深灰色，进入这里 ，OK， 好，大概是这样子。然后我们再加一个 cube 001，就加多一个 cube。这个 cube 呢，我们要把它给缩小，啊，用这个边儿按住往内缩。然后你也可以在这改它的数字，缩成0.157，为了一会儿更好控制所有的东西，所以大概这个数字就好。OK， 然后呢，我们 move 用移动鼠标左键点选移动工具，稍微移一下子就行，然后再改数据，就是大概是在轴移2.125米啊，其他轴不变啊，它就在这上面了。这个地方就是给它流水的地方，然后我们还是选回这个 cube，OK， 进入它的这个物理设置，点 food 就是液体，这个 type 呢就是 effect，OK， 然后 effect type 就 collision 这里不用动了，然后 sampling sub 就要1，然后 surface thickness 啊，这里呢我们把鼠标左键把它点选关掉，然后变成1，OK， 完全按照我这来啊，然后呢再选这个 cube edit mode 还是 edit mode， 现在已经选了 edit mode 呢，也可以键盘左上角有个 tab 键，这样一换它就变成了 edit mode 啊，当然也可以在这里来换，然后又是全选啊，还是线模式，这已经全选了，就不用管它。好，然后呢，我们把它一个方位移成这样 ，OK， 移成这个方位。好，点选这个 extrude， 就是拉出那个一个面啊的一个那个什么，哎，没点到，点选它，然后按住这个加号，鼠标左键点选，把它稍微往这儿拉一下，其实就是让它做了个厚度，有点厚，是有点厚度，是吧 ？OK， 然后我们在这儿把这个改一个数值，负0.20674米 ，OK， 这就可以了。然后回到 Object Mode 就物体模式，也可以用 Tab 来很快的选取，然后选 Cube 001。然后进入到 Object， 好 ，Object Quick Effects， 然后 Quick Liquid，OK， 这样它就出了这个框，啊，出了这个出水的这个框，然后我们点选这个 Liquid Domain， 也就是现在这个框，啊，把这个尺寸给稍微修一修，把它给稍微修一修，再走。0.722左右 ，OK， 然后再把它往下 ，OK， 我们回到这个 Edit Mode， 好 ，Edit Mode， 鼠标左键在外面点一下，然后进入面模式，点它这个下面这个面，然后我们用移动工具点选鼠标左键点选，把它往下拉，啊，这样子 ，OK， 然后还有我们再选这个面，你看这里就可以了，是吧？好，我们到物体模式，来看一看它是什么样子。现在看看前后左右有没有那个什么。好，我们再用这个把这个domain给拉大，啊，往这边再
拉一拉 ，OK， 前后拉大，这样水就够大了，是吧？好，这样调完以后呢，我们选回 Object Mode， 哦，现在已经是 Object Mode 了，然后选回 Cube 001，好，它呢就是要这个 Flow， 已经是了，然后呢这里是要 Type 是 Flow， 然后 Flow Type 呢是 Liquid， 这没错，但是这个 Flow Behavior 这里不能是 Damage， 应该是 Inflow，OK， 这 Sampling Sub 这里改成1。OK， 这个时候我们再选 Liquid Domain， Type 呢是 Domain， 然后 Setting Resolution Devices， 这里我们要变成鼠标左键点一下它，然后删除变成64，然后 Domain Type 呢是 Liquid， 没错。好，我们继续下来 Diffusion。我们要勾选 Mesh 也要勾选，这样才会真的出来水。鼠标左键点击这里，就不会有刚才一个大框。好，然后到 Particles 这个点开，然后呢，这里 Combine 我们选的是 Spray the Bubbles。OK， 这样它这两个就自动点选了，然后到 Cache。在这里我们100帧就够了。刚才我呢是200帧，但是呢因为背的时间有点长，因为在这课程的时间关系，我把它改成100帧。当然大家也可以根据你的需要改多少帧然后这里改的同时要把时间帧这里也改上。然后 Liquid Domain， Liquid Domain 呢我们要选这里，然后把 Render Image 确认是 EV，OK， 然后这个 Screen Space Reflections 就环境的这个色的这个反射的这个光线，我们要点选勾选，还有一个 Reflection 也要勾选了 ，OK。好 ，Trace Position 这里我们要变成1 ，OK。然后到这个Liquid Domain 的 Setting 了，它的这个颜色的 Setting。一会儿我们再设颜色。现在呢，它因为它是水，所以我们要把它变成透明的，就要把这两个改成 Alpha Hash，然后再把这两个勾选上。OK， 好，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背了。先进它的这个物理语这里，好，我们进到 Cache，然后所有东西都搞好以后。就把这个改成 all，OK， 然后我们就 bake all。这个呢，背的100的话还是挺快的，但是一到100以后呢，就稍微比较慢了。你看现在一会儿就可以背完，我们就可以看看我们这到底干了些什么事。好，我们 play 一次，播放看看。好，这就是刚才出来的喷泉了，对吧？等一下，我们到这里也看，它就变成水嘛。然后这个时候我们把这个 Liquid Domain 调一个颜色来看看，把它调成稍微蓝一点颜色，容易看得清楚，或者绿一点颜色，绿一点颜色也行，蓝一点颜色也行，蓝一点，好。然后呢，我们把这个鼠标左键点回去，我们先不搞这个，然后我们把背景先设好，进入到世界模式，点 Color， 然后是 Environment Texture，OK，然后我要说一个，就是说还是老生常谈，要进到 HDRHeaven.com， 这个是一个免费的网站，所以可以拿到里面的 HDRI 的所有文档所有这个背景文件，好吧？然后呢，你如果要 Indoor 就找 Indoor， 要 Outdoor 就找 Outdoor。如果我点选 Outdoor， 这样的话就有很多室外的这个灯这
是比较好看的一个背景，就挑你所挑了，对吧？啊，就是说我挑这个吧，我觉得这个还可以，是吧？如果你觉得可以，你喜欢的，你就可以选 8K 或者4K 作为这个背景，那我选个 8K，OK，点了以后它就在这儿，在这运行下载，然后呢，它就会在你的这个计算机的downloads 这个文件夹里出现这个文档，好吧？然后你就可以我就可以把它给连到它是 EXR， 等我看看啊，对，然后呢，我们就可以把它移到你想去的任何一个地方以后都把这个东西的给归类，这样的话你以后就往这找，就不要再 downloads 的话就很麻烦，就是你再找的时候啊。然后我们试一试，我们在这里把这个找出来 documents material， 这是我的路径名啊，然后放到你的路径名，然后在刚才我们找的这个环境背景这里，因为它都是文件名，你不知道是什么嘛，所以点这一个来选取，这样的话你才能知道你的那个背景有没有找到，是吧？可能它是 EXR， 所以就刚才是它名字叫啥来着 ？download 叫不，因为它的后缀名是 EXR， 我不sure它能不能用上，所以我因为记得它的名字叫这个，然后我从没用过这种 EXR 尾缀的，我试试能不能行。哎，也是可以的，对吧？这也是可以的，但是呢，它是背景是雪，我们不要是雪，我们要个广场样子，反正就是从这个方式来找，对吧？我把我以前的一个拿出来用一下我们回去刚才的路径名那里我把我以前用过的一个来给大家看看，也可以把我刚才这里吧，用这个，刚才是不是用这个了？我之前是不是用这个了？试试用这个吧。好，看看行不行。好，我们用的是这个，对，刚才我就用这个了，对吧？你就可以有这个背景了，然后我们再 play 一次，播放一次看看。这就变成了这里的一个叫做什么？叫做那个刚才我还没这个，因为我把它给缩小了，就是这个东西，就是它这个 cube， 我把这个缩了，就成这样了，对吧？当然，如果你要的话，你可以加上变成了一个这里的一个这种小景观的喷泉，对吧？好，然后呢，这个时候我们开始渲染了，点到这儿，在输出这个位置这个是output properties， 然后进入到 output， 然后把你的这个你将要输出的 PNG 文档，或者你现在这个是 video， 就是一个视频文档，指定一个路径我现在是指定这里，然后 video， 我是就是说专门有个地方放 video， 专门有个地方是放那个背景文档这样的话你在这里，然后好，这些都选定了以后，你就可以在这里打上它的文件名，对吧？打上它的文件名，打上 xxx，OK， 然后对吧？然后在这里，如果是 video 的，就要点选这个，然后这边这里呢 container 我们要选 MPEG4，一会儿我要把音乐装进去，所以我这里必须这是必须的，一定要选回 MP3 这里呢 medium quality 你可以不改，也可以改成 high quality 或者非常 high 的 quality 然后我们这个时候呢就可以把这个音乐给放进去。音乐放进去之前一定要确认这个时间针回到了这里，回到最顶头，点一下这里，回到最顶头。否则你如果时间针在这里或者在这里的话，你到时候在这之前，你放的在这之前的针都没有音乐只有在这以后才有。所以呢，我们习惯性一定要把点这个，让它时间针变回1，然后再把这个音乐给按进去。音乐呢是这个 video sequence， 点开这里，
add sound 就会出来了。然后呢，把你以前存下来的一些音乐吧，你就把它给找出来。我把它路径名、音乐名我的音乐也摆在一个另外的一个文件夹里，这样的话整整齐齐，你以后想找什么都容易找，对吧？然后再把时间针调出来，就是在这儿上到这儿就是了。然后我们play一次。然后我现在觉得它这个水的颜色有点那个蓝，太蓝了，我就点它这里，把它这个颜色调白一点。好，这就像一点水了，对吧？好，然后所有东西都设好了，我们按一下，设它的这个镜头对的地方对不对？好，按键出来以后记得刚才是，等一下刚才是按键出来以后点这个 view， 然后勾选 camera to view，OK， 按键再进去，再点这个 ，OK， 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用 Ctrl 键按住中键，然后再选择你要的角度，背景什么的 ，OK。在这个时候呢，你是不是觉得这个球出去了？所以呢，我们这个时候也可以点选 camera 这里然后因为是这个 Y 轴的嘛，往下移就是 Y 轴Y 轴，我们动一下 Y， 往下移一点 ，OK， 这个水就照样流出然后再把这个稍微小一点，然后再 Y 轴再上一点。好，我们 play 一次看看，播放一次。那就是这个样子了。然后你就渲染输出了，对吧？你就在这里，所有东西都齐了以后，你就摁这个这里先回去然后我们就点鼠标左键点选 render animation 进去。点一下，它就一直在渲染，然后那个出来的那个 video 录像就会在你刚才设置的路径的地方出现那个文件名。好，然后这堂课就到此结束谢谢大家观看，请大家都给我点赞或者订阅我的频道，在视频右下方的小铃铛支持我办下去请推荐多点这个大家来学这个 Blender， 挺好玩的，玩下去你就知道了。好，拜拜。